好，现在我们要介绍直流 RC 电路。直流 RC 电路，就说我们的这个直流电路里面呢、啊，我们刚刚看的只有两个元件呢、啊，两种元件，一个是电动式座，一个是电阻器。那现在我们多一个电容器，这电容啊。多一个电容，像这个样子啊，多一个电容。那这个电路呢，我们就要看看啊，比如说我这里有一个理想电压源啊，这边有一个电阻跟电容器串联啊，这里还有一个电阻器，说 R2 啊，这里有一个 switch。那个电开关啊，它可以切到这边，也可以切到这边来。好，现在我们看，当我们的开关啊，就是电键在这里的时候啊，这个电动是两端是断路啊，是断路 ，OK， 断路就没有电流啊。电流不通。好，那现在我们就看，我把这个开关切到这边来啊，切到这边来，开始计时啊，你看你一切到这边来的时候啊，这就变成一个通路了，通路。那这个在正端所堆积的电正电荷，这里堆积的负电荷就开始要沿这个路跑，正电荷这样子跑，负电荷沿这边跑，一直跑到哪里呢？跑到这个地方就不能跑了，对不对？正电荷跑到这里，负电荷跑到这里，就堆积在这里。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啊，哇，没有阻力啊，所以这个一开始这个电流好大啊，就从这里过来了。这个电容器本来是空空的啊，那后来就开始啊，就堆积了电荷。它一旦堆积电荷啊，这边电压电位就高了，这边电位就低了，于是这两边的电位差呢就没有当初那么大啊，比较小，所以电荷再过来的量就比较少了，这个负电过来的量也就比较少，也就是说它的电流啊就比较小，啊，它继续堆积，只要有电流过来，还是堆积啊，堆积到这里的电压跟这个电压一样大的时候，那就是这两端没有电位差，这两端也没有电位差，至终它的电流变成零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把这个开关切到这边的时候啊，一开始电流最大。然后最后电流变成零啊，是这样子的。好，那么在最初跟最后的当中啊，最初跟最后的当中，那么我们现在要看一看啊，这个当中这个上面的电荷堆积的情况，这个堆积的就是说越堆积越多，最后就有一个 Q maximum， 最多的电量，它最大的电压就是等于这个电压，那电流起初是 I0， 后来就变成零了 ，OK， 啊，那我们怎么算它呢？我们现在啊，就看还是这个电路哈、啊，现在通路了，假定在任何时刻，它也不是最初，也不是最后。在任何一个时刻，假设它的电流是 I， 那么这个电压呢，这有 I 啊，所以电流这么流下来啊，所以这个 polarity 这边正这边负，那这个就是叫做 VR1， 就是 R1 两端的断电压啊，这个正电荷这个负电荷，所以它就有VC 啊，就
这个代表 capacitor 两端的断电压，对，啊，这边是电动式本身一啊，我们沿这条路 apply Kirchhoff's voltage law， 那是下降的加下降的要等于上升的 ，OK， 啊，这个就是啊，用科西诃夫电压定律。然后这 VR1 是什么东西啊，就是这应该有个 R1 啊。VR1 是什么东西呢？ VR1 就是等于 I 乘上 R1， VC 呢就是等于 Q， 这边比如说堆积了 Q 的电量被 capacitor 来除， OK， 好，那么这个就是这个式子啊，我们就把这个带到这个里头来，就得电路方程啊。所以做这种问题，你第一个就是要能够把电路方程把它写出来。这个时候电路方程不像我们以前讲的串联电路那么简单了啊，它是这个样子的，你要写得出来啊。啊，我们用这个电路方程要解它的时候，我们首先注意它的起初状态跟末后状态啊，你看看起初状态跟我们当初判断的对不对， T 等于零的时候这里还没有堆积电荷嘛，所以 Q 等于零嘛，这个时候 I 呢我们就令它啊，这是零 OK 啊， R1 啊 I 就等于 V1 over R1 就是 I0啊，我们就令它等于 I0 OK 啊。 T approaches infinity 的时候，这是 Q maximum， Q maximum 电流等于零了啊，我们说电流等于零了 OK 啊，那么就说最后它的电流变成零了啊。好，那么这个这是起初末后状态，那么介于这两个时刻当中呢，那么我们要解这个式子，你看 R1 C V 这都是常数， I 跟 Q 是变数，但是这两个变数之间会有关系，并不是独立的啊。那 I 跟 Q 有什么关系呢？那我们可以看这个啊，如果你这里取一个切面，电流的意思就是说 dt 秒从这里穿过去的电量叫 dq。 另外有一个观点就是我们现在要用的，就是看这个电容器的这一端啊， dt 秒里头它的电量增加 dq， 增加的话就表示这个电量是进去的，对不对啊，电流是往这个方向的啊，所以现在呢应该是正的啊，这个要注意哈，我们是要看电容器 OK。 好，我们把这个带到这个里头去，这个式子就变成这样子啊，大家都乘一个 C 啊，搬一搬家啊，啊 I 就被变成 dq over dt， 变成这样的一个式子，然后我们就把啊 dq 这个拿到 dq 这边来，因为我们要积分的时候同一个变数要在同一边啊，然后其他的 dt 呢啊就变成这样子啊，我们把这个常数提出来，这个积分这个就变成 log q 减 cv，因为你这里可以把它当作括弧 D 括弧 Q 减 CV， CV 是常数嘛， D CV 就是等于零嘛，所以这个啊，这个式子可以变成这样，起初 Q 等于零，后来 Q 等于 Q， 那这个呢积分就是 R1 C 分之一 T， 那这个就是 T， 上限是 T， 这个就是 T 等于零啊。好，我们把它积分积出来就变成这样子了，这个积分变成这个，
这个积分变成这个啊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化成啊，化成这个，你可以说 Q 减 CV over 负 CV 要等于 exponential E over R1C 乘上 T 啊，然后我们把 CV 拿过来啊，把它提出来就变成这样子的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可以把 R1 乘 C 这两个都是常数啊，令它等于 tau 1啊 tau 1，那这个就称为时间常数 time constant 啊，因为它的单位就是秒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刚刚算出来的 Q 是这个样子哦，就是说电容器上的电量跟时间的关系是这个。OK， 好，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画成一个曲线啊，画成一个曲线 ，Q 跟 T 的关系啊，这一条就是这个曲线。OK， 好，那么说我们这里就看这个 tau 1等于 R1C，Q 等于啊 Q 等于这个，就是当 time constant 等于，这是 time constant 的啊。啊，假如说我们的时间等于一倍的时间常数，你看这个时间，这个正好也等于 tau 1的话呢，那这不就变成 exponential 负一次方吗？exponential 负一次方就是等于 0.368 啊，然后减一减变成 0.632 CV 啊，变成CV 就是 Q maxima 啊，所以这个曲线是这样子的啊，它在零的时候，时间为零的时候 exponential 零次方就是一，一减一就是零啊，时间变成无限大的时候啊，这一项变成零，它就是 CV 就是 Q maxima 啊，然后当中呢它就从这里慢慢的串起来啊。好，这就是等于一倍 CV 一倍的 time constant 的时候啊，它充电已经充到这个地步啊，充到这个地步，那这个 time constant 呢啊，它可以决定我们充电时间啊，从这条曲线它的 slope 是大还是小，就是说它是比较陡呢还是比较缓，如果 R1 比较大的话，那这条路就比较缓，这条曲线比较缓啊，这个比较小的话呢，那就是啊，它很小它就已经到了这里了，所以这比较陡啊，比较陡，然后我们知道 Q 跟 T 的关系是这个，那我们就可以算电流啊，我们刚刚不是定义电流等于 dq over dt 吗？你把这个式子被 t 来微分，就变成这样子的啊，或者是变成这个式子啊。那么这个式子里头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曲线，它是下降的 ，t 等于零，这是啊 exponential， 就是这个零。啊，就是一了，就是 V over R1 就是最大啊，那么当这个变成无穷大的时候，它降低为零啊，它的曲线是这样子的，当这个时间等于一倍的时间常数的时候，它的电流已经降到啊，只有原来的电流的 exponential 分之一啊。那么我们刚刚这里就是介绍啊，如果时间等于一倍的常数，一倍的常数啊，就是说时间等于一倍的常数 Q 等于这个 I 等于这个，这个时候所需的时间呢是时间常数，就是一倍的时间啊 exponential，
exponential 负一次方，哎，啊，就说这个时候所需要的时间呢，啊，就从这是一倍的时间常数啊，那这个就是时间常数。其实我们啊，只要直接这个乘这个多少就好了，啊，那么我刚刚说过，这个是大小主宰它上升或者下降这个曲线缓慢还是很急啊，很陡啊，越大的话呢越缓，越小的话这个越陡啊，就是说它上升或者下降的就越陡。通常啊，你看它最后会 approaches maximum 值，这个最后会电流会下降到变成零啊，只要这个时间理论上它是要到无限大的时间才会趋于最大，才会趋于电流趋于零。可是呢一般来讲它只要超过啊五倍的时间常数，它这个曲线就已经到顶了啊，这个曲线就已经看底了。哎，啊，由于这个时间常数完全由电阻跟电容决定，所以我们调整 C 的值啊，通常这个电容器我们用可变电容器就可以控制时间常数的大小啊。哎，好，这个我们刚刚讲过。好，电阻器我们刚刚讲的 R1 它的端电压就是 VR1 啊， VR1 是等于什么？ R1 乘上 I 啊， 啊这个跟时间有关系的话就乘上 IT， 我们把 IT 乘过来啊，那么就可以化成这样子， R1 R1 约掉最后变成这样子。这就是电阻器两端的电压跟时间的关系。像这样子的就是说时间等于零的时候它的电压端电压最大，时间趋无限大的时候电压变成零啊。电容器两端的电压呢是 Q over C， 我们把 Q 用这个带进去，最后我们可以化成这样子。像这样子的就是一个上升的曲线，最初的时候啊 T 等于零，那这 exponential 零次方就是一，一减一等于零，最初电容器两端的电压等于零啊，到这个 T approaches infinity 这个等于零了，最后的电压就是这个，哎，端电压。好，现在这个特别的重要，要注意这个式子啊。在做题目的时候你知道这个的话有时候啊很省事啊。比如说我们电流啊充电的时候电流不是这个样子吗？我们刚刚不是讲过吗？对不对啊。好，那么当时间等于零的时候，你看这就 exponential 零次方就是一啊，电流等于什么？ V over R1。 什么叫 V over R1 呢？就是如果电容器是短路的话，就是电容器拿掉，我们用一个理想电线接在这里，那这条路啊就没有电容器了啊，那么一开关一切上去啊，这个电压啊，这个电啊，这个电流马上就是 V over R1 嘛，就是我们以前的直流电嘛啊。那就所以说啊，在充电的时候它这个电路要记住啊， T 等于零的时候你可以把电容器当作是短路，但是当 T approaches infinity 的时候，这个整个变成零了， I 等于零，
为爱怎么会等于零呢？那就是当这个是断路的时候，断路的时候。所以以后你要注意啊，像这样的一个电路，你开关一关上去的瞬时，关上去的瞬时，这个可以看成是短路啊。你关上去经过好久好久，这个就变成短路啊。记住啊，这个在解题目的时候用的很多哈。而且很方便，你如果知道这个的话那就非常方便啊。好，现在我们看电容器放电的过程。我们这个电容器已经充电了，比如说已经充电了，就说我把这个接到一的时候啊，经过一段时间，这已经充电充到某一种电力，某一种的就是 Q 跟负 Q， 那电流呢已经变成某一种值啊，从零开始到所谓的 I 零好了。好，在这个时候我突然把这个开关切到二这边来，那这个电容器电容器就不再供应电流了，不再供应能量了。好，那你不供应能量，这里这里呢没有电流再进来啊，可是因为这边是正这边是负的原因，所以它会沿着这条路放电，所以这个时候电流啊倒过来转啊，倒过来转啊。一开始电流很大，但是因为有电阻的关系，它消耗电能，所以电流的能量越来越消耗了，最后就变成零啊，电流就没有了啊。这就是我们啊把这个电键啊，当充电到充电啊，切到一的时候，充电到这个变成 Q 零，啊，这边是负 Q 零，然后把这个突然关到这边来，重新计时哦，啊，重新计时，好，那么我们刚刚说过，这个时候它不再供应电了。那电流就是从这边倒过来转了，因为是它在供应的啊。它供应电流的时候，就是代表时刻等于某一个时刻的时候是 I， 于是这里会有一个压降啊，这边是压降，电流是降过去，所以这个压降是这边正这边负，然后电流是这边过来，这边正这边负，所以呢根据克西和夫的电压定律，你这样转一圈的话，两个压降要等一个压升啊，两个压降等一个压升。好，那这个呢是等于 I 乘上 R1 加 R2 啊，认为 I 同一个，就是这任何时刻题哈，这时候是 I， 那么这个就可以化成I 乘上 R1 加 R2 要等于 VC， 就是等于 Q over C 啊，电容器的定义里头得到。那为了方便，我们把 R1 加 R2 令它等于 R， 所以呢这个式子就化成比较更简单一点的式子， IR 等于 Q over C 啊，就是这个式子。好，那现在我们看初始状态啊，这个式子的，这就是它的 circuit equation 了啊，放电的时候电路的方程你一定要会写啊，啊你要会判断，要会写得出来。然后 t 等于0的时候 q 等于 q0， 所以 i 就等于 q0 over r 是等于 r1 加 r2，我们令这个叫做 I0， 就是最初的电流。当这个切到这里无穷大的时间以后，它放电放完了， Q 等于0，就等于 I 也等于0啊。
好，那么现在我们要解这个方程式。R 跟 C 是常数 ，Q 跟 I 是变数，但是啊，这两个变数也不是独立的，它有关系。那这个时候的关系是什么？要特别注意这个 ，I 等于负 dQ over dt， 这是对电容器来说的，因为啊，它现在在放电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电量经过 dt 秒以后，它的电量就要减少，就是负 dQ 这么多。啊，就是说这个电量本身是负的，负负得正才会等于 I 了啊，啊，这个要记住啊哈，这是对电容器来说的，啊，把这个带到 circuit equation 里头去，我们就得这个方程式，然后把 Q 搬到这边 ，dQ 这里，啊 ，dT 在这边积分，变成这个式子。然后这个呢，Q 最后可以化成 Q 等于 Q 零 exponential 负一 over RC 乘 t，R 本来就是 R 1加 R 2，啊，我们就令 R 1加 R 2乘 C 叫做 tau 2，叫做这个 circuit 它的时间常数。时间常数，那么我们可以把 Q 跟 T 的时间看出来，这是一个下降的曲线啊。T 等于零的时候 ，exponential 零次方是一，就是 Q 零。T approaches infinity， 这个变成零，所以 approaches zero， 那这个就是一倍的时间常数，它电量已经下降到这个地步啊。然后你知道 Q 了，你就要求 I， 对不对？求电流。好，电流是等于什么？是等于这个 dQ over dt， 就把这个式子对时间来微分一下，啊，微分一下以后就变成这个式子。啊，那我们可以把这个 R1 加 R2 乘 C 变成 tau2， 啊。这就是电流跟时间的关系，看，啊，画出曲线来就是这样子。它也是 t 等于零的时候是 I 零 ，t approaches infinity 这个 approaches zero， 啊，这样子的。好，那么好，现在我们再看。电流跟时间的关系，啊，这是我们刚刚求出来的。好，你要求 R1， 就是我们刚刚电路里面那个 R1， 两端的端电压，它就是 R1 乘 IT 嘛，你把这个乘个 R1 就好了啊。如果要求 R2， 这个电阻两端的端电压，就把 R2 乘上这个就好了啊。如果要求 volt， 求这个capacitor 两端的端电压，就是 QT over C 嘛，你把 QT 带进来啊，就是这个值。OK， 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个例题啊，最后看一个例题。这个图啊是这样的，一个电阻器，这是电容器啊。当电容器充满电以后啊，充满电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，这就是关起来开始计时啊。经过多少个时间常数的放电时间，放出电量的一半，多少个时间常数啊？然后能量放到一半，就也是多少时间，多少个时间常数，能量放出一半。那像这个我们要怎么做呢？首先你把这个时间常数求出来啊，这个时间常数呢就是 R 乘 C 呀， R 乘 C 呀，对不对啊？就是 RC 就是时间常数啊。那我们可以知道电量，因为它是放电啊，放电这是它的最初 Q maxima，
啊，像这个式子，我们可以怎么看呢？就是说，放电最初的时候只有 Q maximum， 就是 t 等于零的时候，这一项等于一，对不对？啊 ，t approaches zero， 这个就是变成零啊。像这个式子，你要常常用它，你就会自然就写得出来啊。你不能平常都不用，考试的时候把它拿来背一背，那你会用才怪啊，你会算得出来才怪。好，我们说好，现在我们说什么时候啊，电量变成原来的一半，多少的时间常数？那你就把这个啊 ，Q 等于二分之 Q maximum 嘛，等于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呢，啊，我们就把这个式子 Q maximum 约掉，啊，这个式子就可以变成 exponential t over tau 等于二，啊，那这个式子又可以化成 t over tau 等于 natural logarithm two， 啊，等于零点六九三，所以 t 呢就是等于零点六九三倍的时间常数，啊，好 ，B 能量。啊，它的能量是这个，这是电容器的能量，二 c 分之 q 平方，这当然是任意时刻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子的值。好，那么当这个等于零的时候，就说这个是它的最大的能量，最大能量就是这个，最大能量。好，现在我们说，能量要等于二分之一的这个。剩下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的这个，啊，这个能量要等于，啊，等于这个的时候，啊，等于它的，啊，就是最大的能量，啊，乘上多久就变成只有一半，啊，从这里头你把这个约掉，同样可以解出来。t 是等于零点三四七个 tau， 啊，你们一定要做题目了啊！不做题目啊，这些东西啊，你说我临时再来背，或者说我临时借别人的笔记，借别人的习题来背一背，没有用了。就算是你瞎猫碰到死老鼠，让你那一次考的。勉强过了，你还是什么都没有得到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你平常要做习题，我都有习题给你们啊，要好好的去做。好，我们这一章就介绍到这里。